今天开始安装注册空调了。现在这个空调已经给它拆了包装了，然后这个是电池，这个是隔离器。我今天的这个空调就是由我的队友张老板帮我安装。咱们现在第一步先把这个顶给拆下来，粗略的给它画了一个图，等一下就沿着这个线切割就好了。兄弟们，是不是以为安装注册空调会很困难？实际一点也不简单。这个下雨天就是麻烦了。现在这个顶已经接下来了，给它放在上面，拿把雨伞给它这里盖一下吧。大家都知道我的空调电池都是网上买的，所以说使用效果不管它如何，好就是好，不好就是不好，我都会如实的告诉兄弟们，避免兄弟们踩坑。现在开始装这个防水胶条了，就是在下面还是有很多的缝嘛。啊，我没有枪让他把我搞了。没事，等一下用手抹一下就好了。就这样放是吧？撕膜了，总算是大功告成了。经过了大半天，总算是把这个空调装好了。这早上一直在下雨，搞不了。这下午倒是不下雨了，没有想到还是这么麻烦。安装了它整整一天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没办法，实在是早上又在下雨，下午呢下一会儿又停一会儿，不然的话也不至于搞这么久。现在这个电池呢，就只能到时候再去焊个架子了，不然的话没办法搞了。由于那个电池还没有焊架子，所以现在就只能放在副驾这里了。等有空了再去搞个架子了。这个电池线也就只能绑在这里了，然后上面这个是隔断器。至于空调嘛，装好后就是这个样子的。现在这个线是从这边走下来的，因为我现在后面没有电池，所以我直接从轮胎这里走到驾驶室里面的，把电池放在副驾驶。想让你们看看我这个队友的车，他这个装的是大车的注册空调，所以说上面基本上全是空调。然后呢，它的锂电池是装在这个位置的，因为这2天在给我测试电池，所以他把自己的电池拿掉了。怎么样，凉不凉？凉，很爽。比你的要差一点，你的那个是高功率的。但是你这样也刚刚好啊，是不是？你坐在里面，一躺中，看一下手机，玩玩手机，看个单也不错啊，是不是？舒服的很哦。对呀，再不用按油夹费的，我靠，坐在车里面是。